嗯。兄弟，要不我们一起吃吧？来吧，来吧。别，来嘛。哎呀，太客气了。好。兄弟啊，一个人在外面不容易，多吃点。来，吃菜，别客气。今天我们点多了，你放开了吃。是，你放开吃啊。好。兄弟，我们吃完了，我们先走了啊。没关系，慢慢吃啊。好。老板，买个单子。2个老肉。